好久不拍视频，今天状态不太好啊。大家好，我是显卡维修师，今天是元宵节，祝大家节日快乐。我们今天呢来修一张3060，看看粉丝给我开的是什么活啊？开机花屏代码43，我们先给它把个麦。基础组织都正常的，没有短路。代码43打不上驱动，这种情况一般都是跟显存关系比较大一点。经常看视频的粉丝都知道，这种代码43大概率可能就是显存颗粒有问题了。代码43有的显卡呢，它是能点亮的，但是分辨率不对，一查驱动没有打上。那有的卡呢，它就是根本就点不亮了，或者是进系统的时候，它就已经开始黑屏了。我们先来试一下它的显存。好，现在它的显存这个结果出来了，有一颗显存报错了，这应该就是显存颗粒导致的打不上驱动。代码43，我们来给它换一颗显存。这怎么少一颗螺丝啊？不会是在其他地方已经修过了吧？没有修过，显存这里还打了蜂胶的。海力士的，2G 一颗的。像这种它显存周边打了蜂胶的，我们换显存之前要把这个蜂胶给清理。我们换显存之前要把这个蜂胶给清理干净，清理干净了以后才可以换显存。显存周边的蜂胶已经都去除了，但是还有一些在显存下面是去除不干净的，所以说这个时候吹显存的时候就要小心一点。清理干净了，我们把显存换上。同样的，显存换好了，我们看一下显存换的是不是成功的。好，组织正常。那我们就看一下这个显存换了以后它能好。奇怪哦，它都加了加固胶了，怎么这个显存还是会出现问题呢？你们自己换硅脂的时候，这个散热器上面的硅脂也要给它擦干净哦，因为它有的都干了。如果你没擦干净，你把这儿换了，它没擦干净，你放的时候，它这个旁边的如果说是就是在你放的时候，它现在掉到这上面了，到时候它还会导致核心跟散热器贴合不到一起，所以说这个地方也是要擦干净的。上次我看有一个评论说这个硅脂不能填到这个缝缝里面，是涂在这里的。我每一张卡我都确实是涂在晶体的，可能当时那个角度问题吧。那个我看他的意思好像说我是把硅脂涂在这些地方了，这地方不需要涂，我们就主要涂这个晶体上就行了。再来演示一下啊，每一期我的视频都有换硅脂。如果说是经常看我的视频的粉丝应该都知道，我也说了很多次了，咱们在这个晶体上面薄薄的涂一层就行了，很薄很薄的一层啊！不要看到其中一个视频就在评论区嘘我啊！好了啊，薄薄的涂一层就行了。然后你看它就封尘封好了。把这个风扇灯光的这个接口插好以后，我们把散热器再放上去，然后你反过来以后，基本上它就对齐了啊。
没对齐也没关系，你对着螺丝孔看一下对齐了没有，像我这个就对齐了，然后我们就轻轻的给它压一压，让刚刚的硅脂跟散热器完全贴合，然后我们再上螺丝就可以了，上螺丝就可以了。好，装好了，我们就上机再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它这个卡它的显存能不能通过了啊？这个是挡板上的螺丝，我们不要忘记了。显存测试已经都正常了。好，现在它已经烤机了11分钟，3060，温度正常。那这张卡我们就修好了，感谢大家的陪伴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